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邱医生。最近有女性朋友问说，这种咳嗽、打喷嚏、漏尿的情况的原理是什么？可不可以通过吃药来解决？咳嗽、打喷嚏、漏尿这种叫做压力性的尿失禁，这种呢主要是因为盆底肌肉力量松了造成的，需要通过2种方法来治疗。第一种就是可以主动的做盆底肌的训练做这种刚提肌的训练，或者叫做凯格尔运动。第二种叫做被动的治疗，就是可以到康复理疗科做一下被动的这种盆底磁的改善。那第二种方法呢，就是通过手术来解决松弛的肌肉，你知道了吗？